陈廷红经营着一家毛肚火锅店，从他爷爷那辈算起，小店开了快40年，生意一直红红火火。陈大哥说，他家的毛肚火锅从选料到汤底都有着自己的讲究。陈大哥要忙着制作晚上售卖的毛肚，味道调查员也赶紧一起帮忙。陈大哥，哎，咱们是不是要把这毛肚洗一洗啊？对，是，你最好做好那个心理准备。怎么了？因为就是说，今天晚上把这个毛肚洗完的话，到下午你那个手的味都还有的。那咱们去戴个手套吧。还不能戴手套，因为这个毛肚的叶片嘛，它皱纹挺多的，所以你戴那个手套的不方便，所以你必须要用手洗。在毛肚上有着一层凸起的小点，很容易藏污纳垢，必须得多次细致的清洗。我平常自己在家里洗衣服都没洗得这么干净，你看好了吗？好的，行。三次换水后，毛肚看起来总算干净了。接下来陈大哥的操作可是挺有趣儿，他加了几把粗盐在毛肚上揉搓起来。陈大哥啊，你怎么还在洗啊？因为这一道呢，就是说他要放那个盐跟那个醋，把那个里面的有一些微生物跟那个细菌杀一下。我看这个跟洗衣服真的是非常像啊，都洗出泡泡来了。对，所以他们说洗这个毛肚都跟洗那个洗衣服一样的，它的那个流程环节都是一样的。粗盐能深入毛肚的褶皱，带走细小的污垢，醋能进一步消除毛肚的异味。仔细揉搓10分钟左右，毛肚才算真正清洗干净。好了吗？好的，行。陈大哥挑选的必须是不超过12小时的新鲜毛肚，颜色微黑，代表着毛肚没有经过其他处理，表面颗粒均匀，让毛肚吃起来更有口感。安顺市最好的毛肚产自安顺经济技术开发区腰铺镇，腰铺曾是食用牛屠宰市场。丰富的原材料催生了当地火爆的牛肉美食，安顺人研发出很多牛肉的吃法，其中经久不衰的就是毛肚火锅。陈大哥家的火锅大受欢迎，不仅毛肚食材新鲜，最关键的秘诀就藏在火锅的底料里。他做的火锅底料究竟有什么独特之处呢？放入猪腿骨后，再加入草果、八角等调料熬制高汤，大约3小时后，香气浓郁的高汤出锅。这就是那个我们熬的高汤，火锅香不香还看这个汤啊、火锅香不香就看高汤浓不浓，对 对是好不好、行。那为什么有两锅油呢？这一个就是那个糍粑辣椒，这个是这一个才是油。原来糍粑辣椒不仅能做鸡辣子，还能做火锅底料，真是安顺菜中出镜频率很高的调料啊。热锅中下入冷油，再加入糍粑辣椒的红油，混合两种油，一来提香，二来增色。油热后加入糍粑辣椒。我终于知道您这个勺子为什么那么长了，是操作起来都更方便啊。对，哇，会不会像一盆滚烫的热水就在那边沸腾的感觉？对对对。
将辣椒熬至大概八成熟，加入花椒粉、盐，最后倒入高汤，继续熬煮。肉汤的香味与辣椒的鲜香混合在一起，成就了一份火锅底料的灵魂所在。大约三十分钟后，底料熬制完成。看着味道调查员辛苦了一天，陈大哥邀请他品尝一下毛肚火锅。那接下来咱们就可以拿去上锅开始涮毛肚了，对不对？对，走走走走走，等不及了。嗯，好的。上了餐桌，味道调查员才发现毛肚火锅并不是只有毛肚，牛身上的各个部位都是火锅的食材。这个是我们的，这是那个牛大肚，这牛大肚，对对对，而这还有现切牛肉，对，现牛的，牛脑，牛脑，牛筋，牛皮，带皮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那个黄喉，这黄喉，对对，黄喉。清洗干净的毛肚切成片状，下入沸腾的火锅中，七八秒就可以抓紧时间享用美味了。那这毛肚好脆啊！啊，是，嘿。这么多丰盛的食材，可为什么这道火锅叫做毛肚火锅呢？陈大哥说，最早火锅叫做腰铺火锅，那时当地人还不吃毛肚。直到三十多年前，陈大哥的爷爷开火锅店时，创新地将毛肚做成了火锅配菜，结果大受欢迎，风靡至今，连火锅名字都被直接叫为毛肚火锅。这个毛肚上八下啊，七上八下啊，对对对，你把那个火候掌握好。毛肚上凸起的小点儿，很大程度上增加了它的表面积，使得毛肚在出锅时可以吸附更多的火锅调料，让口感更加香辣。短时烹煮给毛肚带来独特的脆爽感。好吃吧？好脆爽。这对于舌尖来说真是难以抵抗的美味，也成就了安顺人几十年来的一道经典美食。